如果你会了这3个剪辑技巧，短片一定能做出和别人不一样的质感。欢迎回到今天的每日镜，今天的每日镜又是超长的干货系列，可以先点赞收藏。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进入第一个剪辑技巧，人物的动作来触发和改变剪辑的节奏。我们先看一下原片，这里我们慢放看一下，当这个人的手触发了钢琴以后呢，引发了一个硬切的转场。剪辑师他在声音处理方面呢，他用了这个上升加重击，然后又用了这个钢琴单点的拟声作为整个音效设计的搭配。我们再听一下。然后末尾呢，还有这种空房间的底音作为辅助音效。在画面处理方面，我们可以慢放一下，再一帧一帧看一下。当手指触碰钢琴的瞬间呢，其实画面有一个轻微的一个抖动，这种抖动呢，就好像这个手指触碰到了画面，然后把画面带动震动了一下，这种代入感是极强的。我觉得这个地方呢，无论是声音还是画面的处理呢，都非常的自然和舒服，很有代入感。我们再看一下。好，我们再看第二个剪辑技巧，就是甩动镜头加上音乐重音的搭配。我们先看一下原片，这里这个地方在重音前面呢，是一系列快速的甩动镜头。我们慢放一下看，一系列快速的甩动镜头，然后突然又是一个硬切转到另外一个画面。音效设计方面呢，它用了这种金属摩擦的 whoosh 加上这种上升重击的组合。妙就妙在它这个一系列甩动镜头之后呢，它的这个末尾刚好和这个音乐的重音卡住了点。我们再听一下。这种剪辑节奏的处理呢，我管它叫做甩动镜头和音乐重音的搭配这种搭配呢，能够很好的去创造一个节奏的变化，非常的好用大家如果以后听到你自己选择的 BGM 在音乐有这种重音的时候，不妨用这种剪辑技巧来尝试一下。好，我们看第3个剪辑技巧，就是利用画面内物体改变音乐的节奏。我们依然是先看一下原片。这个地方呢，摄影机从水上到水下它有一个不同介质的转换，它做了一个音乐方面和音效方面声音的处理。也就是说，从水上到水下的这个瞬间呢，它用的音效是这个重音whoosh，但是呢，它对音乐做了一个水下声音的处理这个我之前的每日一景也讲过，咱们在声音上面添加一个水下声音的效果就可以了。但是在这个地方的衔接点，也就是说从水上到水下除了音乐的变化，它需要有一个音效来加强一下。这个地方的音效就是刚才我说的重音whoosh。我们再听一下。这个地方的音乐和音效处理的呢也非常有代入感就好像把观众突然从水上拉入到水下的那种感觉这就是优秀的剪辑，无论是从声音上面，还是音乐上面，还是从画面的处理方面都做得非常的优秀。这种音乐和音效处理好呢，不难发现这种代入感就有了一旦代入感有了，你的剪辑基本上就成功了。OK， 这是今天的3个剪辑技巧分享给大家。回头呢，我会把这3个技巧所涉及到的音效的工程文件呢也做好，更新进我的音效库里面购买音效库的小伙伴呢，可以找助理领取对应的工程文件去学习，一天一点进步。OK， 我们下期见。